方一点，拉开可口。现在我们来教大家趴猫姿，猫喵，脚最好是前后，一脸欠扁一样。不要并带，因为并带看起来比较胖。美美，倒挂金钩，脑充血的时候什么都不记得了。性感，面对镜头紧张拉直你的脚，要美丽。其实现在你什么都忘了，世界发生什么事都不关你的事，就是笑，跟着妍杰一起爱平镇，爱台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台湾民众党平镇区市议员参选人曾妍杰，祝福各位佳节愉快哦。早上我都很早起床，先让自己心静了以后呢，七点到八点大家就会发现妍杰站在平镇的各大路口，背着这个大气球，带着洗涤器的时候跟大家招手，早安大家好。很感谢很多民众看到我都是比赞赞赞，所以我就会伸出我的另外一只手比赞赞赞。身为曾经的腿模 model 车展皇后，台湾民众党的正妹议员候选人，今天我们来摆拍教学服怎么选呢、啊、我们要买什么衣服？不用，你只要把你家里里面衣服拿出来，不管是从阿嬷大裤都没关系。首先卷卷卷到属膝部的旁边，就是你的该逼旁边了。卷卷，好了，大方一点，拉开可口。现在我们来教大家趴猫姿，猫喵，脚最好是前后，一脸欠扁一样。不要并带，因为并带看起来比较胖。美美美丽 OL 姿势，腿往后拉，腿就是长啊，手不要藏起来哦，欠扁脸笑。妖艳的笑，倒挂金钩，脑充血的时候什么都不记得了。性感，面对镜头紧张拉直你的脚，要美丽。其实现在你什么都忘了，世界发生什么事都不关你的事，就是笑。哇、wow! 哦，跟着妍杰一起爱平镇，爱台湾啊、哦！今天我就教大家三个美腿动作。第一个，尽量拉长你的腿，另外一只腿呢不可以被挡在后面，或者你要往前拉，撞努力的转身，我们的那个姿势只要越不符合人体工学呢，就会越漂亮。你如果能模仿大法师的话，就代表你是 model 界的第一名。就算你扭腰扭到脸红脖子串，怎么拍你都要微笑，脚要拉直，好像是喇牙一样，那个腿很长，手很长，你的微笑美美的。第二个动作，跪要谦卑，不怕下跪，你要让你的腿有张力。会过光的地方不要怕，拉下来，背挺直笑，脚拉长笑，眼睛放空，直视。看起来犀利、锐利、美丽。第三招，表情要很欠打，越欠打越好。只要你做得到欠打脸跟大法师的结合，你就可以拍出很美的照片，做早安、午安、晚安的长辈图，非常开心。我是妍杰，跟着我一起爱平镇，爱台湾。现在我们来教大家趴猫姿，猫喵，脚最好是前后，一脸欠扁一样。不要并带，因为并带看起来比较胖。美美美丽 OL 姿势，腿往后拉，腿就是长啊，手不要藏起来哦，欠扁脸笑。妖艳的笑，倒挂金钩，性感，面对镜头紧张拉直你的脚，要美丽。其实现在你什么都忘了，世界发生什么事都不关你的事，就是笑，跟着妍杰一起爱平镇，爱台湾啊。